最近这新冠又冒头了，每天都能看见有家长急匆匆的抱着孩子去挂号，不少家长也直犯嘀咕，明明按时吃药了，怎么还越咳越凶？别慌，火火教你一招，其实药不在多关键在对症。家长们记住一个中成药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就够了。这是专门针对儿童设计的，可以对症治疗新型冠状病毒引起的发热、咽喉干痛、咳嗽等，在临床上具有不错的治疗急性呼吸道感染和抗病毒的作用。还有家长需要特别注意一点，儿童肝肾代谢功能尚未发育完善，切忌将多种复方感冒药混合使用，这些药物中含有重复成分，容易导致药物过量，引发肝肾功能损伤。当孩子出现持续高热、呼吸急促、口唇发干或精神萎靡时，各位家长务必带孩子立即就医。